哦，这个是美达宝的冰箱哈、那它可以用3种电源哦，电池哦，或者是12V 的，或者是交流电。哦，那我现在是插交流电哦，它交流电是这种头220的哦，但是我现在测110它也可以用。哦，那12伏的，它这边有一个车充的头。哦，那18V 它就是美达宝的电池哦。那我们有转接座、木田、德伟、明沃奇都可以用哦。那高度就是大概5A 的电池刚好了。哦，你哪个被卡多啊？可能就高度不太够。哦，但是我们还有一种叫卡扣嘛。我们现在不是很多都在用明沃奇的卡扣。哦，我们只要把这个卡扣锁在这个下面。锁在下面，它就可以增加它的高度哈，然后就可以卡在明沃奇的箱子上。用这种卡扣去锁也可以。好，那我们来量它的尺寸一下。哦，那高度大概是50公分哈，相当的高哈。然后宽度大概44。哦，深度大概35。哦，它容量是24公升。哦，然后这边是切换哈，这个是就用这个去转哈，我这么转到上大。哦，转到这个关安尼就是开。哦，然后这边是这里3段式切换哦，冷的、关、烧的哦，它是冷热都可以。然后供电选择。哦，然后它的这个是散热哈，这个是吸风，这个是出风。有没有？这个地方就是热的，这边达到40几度，那我们这边32，那室温是33，哦，30度，那我们把它打开，它是采风冷的方式啦，这边吸风，这边出风，这边就是冷的风，这边已经达到23了，桶内现在是28，那大概可以打到10度那边吧，应该是。然后我收到的时候，它的手把它有一个地方已经撞断了它这个手把设计也不是很好，很容易断那所以很简单我们这边只要锁一根硬距离的螺丝，它嵌轨了那就可以把这个手把固定在这个上面手把就不会脱落但是会有点 K 的像我这个盖子在开翻盖。这边就是有一个挂痕不过这样反而好它反而卡得比较紧大概就是这样24公升的然后3种电源都可以用可以用18V 的电池，12V 的110的它也可以用那容量相当大不错，感觉不错。